啊，不是，那干脆咱俩都出点钱，上外边买一台得了，孩子还能随便挑。那干嘛呀？单没买便宜的，咱上外面买贵的去。部长，不就是胡伯伯吗？啊，不，我跟他说。我告诉你。我在外头看他们那个分体式啊，一带二啊，动不动就上万。咱们这个2900，哎，这不跟白捡差不多吗？不，我们治国长这么大，头回白捡，您怎么能忍心呢？哟，那我长这么大，我还一回没捡着呢。治国年轻，往后机会多得很，慢慢捡吧。哎，行了，这是2900啊，数好了啊，胡伯伯啊，胡伯伯，怎么着？哦，还不好意思要钱，嘿嘿，那好啊，就算你孝敬我的了。凭什么呀？啊，他是我的儿子，凭什么孝敬你呀？不是，我没说孝敬他，那我先把钱收下了。不要收，先不要收啊。老胡啊，不要着急，坐下。坐下干嘛？我不坐，家里还有事儿呢。哎，这个样子的，这个空调问题嘛，我们还得再研究一下啊。这怎么回事啊？这不都说好了吗？怎么又变了？哎，我就知道准是你的主意。你这个人呐，哎，一贯就如此啊。归根结底，你还是舍不得钱。哎呀，我怎么是舍不得钱呢？我是舍不得你啊！我看报纸上说呀，吹空调对老年人确实没有好处有一种空调综合症啊，听说过没有啊？没听说过。头昏眼花，四肢无力弄不好啊，还有生命危险呐！甭管怎么说，你也算是个国家的人才嘛你要真是出点什么事儿，我还真负不起责任，所以我就决定把空调留给自己了。对我有危险，对你就没危险啊？我是人才，你就不是人才。就算你不是人才，你大小也是条性命啊！就这么随便的就让空调给吹死了，这样可不能打。咱们这么多年在一块儿，这不行。老胡啊，这你就放心吧我这个多少还比你年轻几岁吧。吹空调这种非常危险的事情还是我冲在前面吧怎么你要走啊？我什么呀？怎么不待一会儿了？我就不送你了。你别送我，我还得待会儿呢。我呀要跟你说道。甭管你怎么说，反正这台空调我是不卖给你了。你呀卖不卖的无关紧要大街上有的是，无非我多花俩钱儿。我要说的是你这个人，颠来倒去，反复无常今儿一个主意，明儿一个念头。这么多年了，我认识你几十年了，你怎么还没改造好呢？怎么是我改造应该是你改造嘛。就是你改造，你改造，我就不改。你等一会儿，我还没跟你说完呢。同志们，今年这天怎么这么邪呀？怎么雨水这么大呀？这个天是一会儿一变，刚下了2场雨，怎么又冷成这个样子了？爸，我要把毛背心给您拿出来呀。毛背心倒是用不着，我看弄不好这个空调也用不着了。哎，爸，这天变来变去不要紧您可别变来变去。我这空调钱都交了，过2天是提货了该。哎呀，你看天冷成这个样子，那空调不是白买了吗？我本来希望今年夏天是越热越好最好是我躲在装有空调的房间里我凉凉快快的，再看着老胡在炎炎的烈日之
他，热死他！爸，您说您自个儿凉快就得了啊，您干嘛非得热死别人呢？这么冷的天儿，谁都热不死。师傅呀，我这2天到街上去转了转，各大商场都在展开那个空调大战，比着往下降价呀。这个2900一台，还真不能算是便宜啊。弄不好过2天2000块钱就能买上一台。那您要这么说，等过些日子咱们国家入了关，兴许1000来块钱就能买一台呢。你看我说嘛，所以说咱们着什么急呀？我活了这么大岁数，经历了80多个夏天。爸，没那么些个，60多个。哎，不要乱。反正是好几十个夏天。没有空调，我不也活过来了吗？现在这个天儿也凉快了。咱们又要入关了。爸，这俩事儿他挨不上。不管挨上挨不上，我决定了，这个空调我不要了。老胡愿意要，就让他要去吧。爸，您看您我怎么跟人家说呀？是的。什么叫怎么跟人家说呀？你到底是我的儿子，不是那我还是他的儿子？那甭管谁的儿子，您这么变来变去，我没法跟人说。我真是，你爱说不说？你不说呀，我说。不要，我就是不要。胡学范，你这个人怎么反复无常啊？本来说好的是要把这台空调让给你嘛，怎么现在忽然又不要了呢？老胡不是我批评你出尔反尔，一会儿一变，你这个毛病怎么老也改不了呢？我出尔反尔我一会儿一变。我告诉你，老胡不要激动那不是你自己说的吗？2900买一台空调，跟白捡的一样这个我们治国现在还年轻，以后捡东西的机会多的是所以我就劝他把这次机会让给你了，你不要辜负我对你的关心呐。你对我有什么关心呢？你这不明摆着吗？这2天天凉快了，你就想起我来了。过2天天热了，我看你怎么办。哎呀，这跟天气有什么关系吗？主要是我对你的关心。算了吧，我谢谢您喽。怎么能算了呢？关心就是关心嘛。老胡你看你这么大岁数了，身体又是这个样子，怎么了？炎炎烈日，漫漫长夏呀！没有个空调，你怎么行奇怪了，我记得前不久就在这同一间屋子同一个人同样的口气可跟我说过完全相反的话呀。怎么了？老人不能吹空调，要得空调综合症这你就不懂了。那天我说的是问题的一个方面今天说的是另一个方面要学会全面的看问题，懂不懂不懂。不懂我可以教给你吗？你算了吧姐，我也没工夫跟你这儿废话。我太太呢一直说今年是要买个空调，你看看，既然你们家不要了，那我就把它买下来算了。怎么是我们家不要了？明明是为了照顾你嘛。我说老傅我要买我可就得买个明白你跟我说清楚，到底是你们家不要了，还是你照顾我你这个挺大岁数的，你说你较个什么真儿呢？我今天就要较这个真儿，你说清楚。这个当然喽主要是为了照顾你，同时我们家也不愿意要了，行不行不行那主要是我们家不想要了，同时也为了照顾你，这总可以了吧？不可以。你说实话就是你们家不想要了，这里头根本没有照顾我的问题，你承认不承认？好了，我不跟你耍这个小孩子脾气就算我们家不想要了不是就算就是
啊，好，就是啊。承认了吧？行，你承认了就好。我现在回家给你拿钱去。我承认什么了？我就不是。哎呀，这个天儿怎么又热起来了？志国呀，这2天我又到商场去转了转，看见各种空调都很畅销，短期之内恐怕不会再降价了。所以说这个2900还是蛮便宜的嘞。志国啊，我这2天又对国际国内的形势做了一下分析啊，看样子咱们入关的问题啊，也不是短时期之内就能很快解决的。爸，你想干什么你就直说吧。啊，所以说这个空调问题，我决定啊，您不用再决定了，我已经把空调给胡伯伯送去了，已经给安上了。安上了，怎么样？这个安上了也能把它拆下来吧？当然不行啊，没听说安上让人拆的啊。贾志国，你到底站在谁的立场上啊？啊，你在替谁说话？你还是不是我的儿子了？您要再这么折腾我，我真不想当您儿子了。我，谁啊？胡伯伯，谁呀？谁来了？又胡伯，又这怎么了？啊？你去看看吧。啊，那空调是不是有毛病啊？有毛，冻死我了。老胡啊，我借你们家地方暖和暖和行吗？啊，老胡啊，我早就说了吧，这个老年人吹空调肯定。我明白了，你存心啊，跑到我们家来气我来了。